这一案件触目惊心，但这只是美国儿童权利问题的冰山一角。在美国，儿童受虐案件居高不下，使用童工现象普遍存在，儿童贫困问题超乎想象。美国是世界上唯一没有批准联合国儿童权利公约的国家，美国自诩为所谓人权灯塔，只会拿别国人权说事儿，请美国先加入公约再说。如果美国真的关心人权，特别是关心儿童人权，美国就应该先解决国内人权灯下黑的问题，先把最大的道德耻辱洗刷干净再说。